对于汽车来说，排量越大也就意味着动力越强，动力越强也就意味着价格更贵，这是汽车圈内的普遍现象。很多经典车型像迈腾、帕萨特等车型， 1.4T 就相对便宜一点， 2.0T 就贵一些，而两者之间的动力体验差距非常明显。但是随着汽车产品的发展以及国内排放标准的升级，大排量发动机的生存空间越来越小， 2.0T 成为了人们所说的黄金排量。但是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现在的 1.5T 发动机都普遍超过了200马力，不仅是合资品牌如此，就连国产品牌也都接近200马力。以前你说大马力只有 2.0T 能做到，可现在 1.5T 也能做到大马力。像东风马赫动力 1.5T 有190匹，现代 1.5T 有200匹，日产 1.5T 三缸和奔驰有204匹，通用别克 1.5T 更是达到了211匹。可以看出现在的 1.5T 不比 2.0T 差，甚至在参数上还要亮眼很多。那么对于广大消费者来说该怎么选呢？首先来说说这两种动力的优缺点。其实现在的 1.5T 的话已经算是很强了，因为国内排放标准的影响啊，很多车企都在这排量发动机上投入了大量的研发，运用了很多先进的技术，一些优秀的发动机可以做到 40% 的热效率，像长安的 UNI-V 1.5T 都能做到 7.1 秒的加速，论性能已经超越了大部分的 2.0T 了。而且 1.5T 只需加92号汽油，燃油性也要比 2.0T 出色，成为了广大消费者的首选。 2.0T 的优势就不用多说了，动力强，马力大，开起来更爽，相应的用车成本就会更高，像大部分合资品牌都需要加95号汽油，综合成本会比 1.5T 高很多。 2.0T 后段加速能力会快一些，极速上限也会更高，但问题是我们用到这种上限的概率很小，而且 2.0T 车型价格会贵很多，所以现在 1.5T 发动机的优势愈加明显了。平时超车的话 1.5T 也足够迅猛，跑个150公里的时速也很轻松实现。对于大多家庭来说， 2.0T 几乎可以说优势还是微乎其微的， 1.5T 就够了，只是声音上的质感会差一些。同意的点赞关注，不服的咱评论区见。